今天我们认识到大蒜呢，除了它自己本身很好之外，黑蒜功能更高了。而且我们一直提到，不管是像生蒜泡酒啦、泡醋等等，很多人的用法就是觉得保护心血管。相关的研究真的有根据吗？哦，这个大蒜的研究大概有几千篇，几千篇那么多了，很可怕。那它最主要的功能，你可以看到，第一个，它会抑制你胆固醇的生成。第二个，它会增加你胆固醇的代谢，所以进来的少，出去的多，所以你看到的结果就是我们的血清跟肝脏的胆固醇就降下来，这个很容易理解。那同时呢，它本身对于血管内皮有帮忙，所以它会抑制我们血管内皮产生的所谓的动脉粥状硬化。那动脉粥状硬化就是我们心肌梗塞或者脑中风的前身啊。对。同时，我们发现它可以抑制血栓的形成。那不让血栓形成，你就不会产生急性心肌梗塞，不会产生急性脑死的问题哈。最后呢，它连三酸甘油脂都有降低的功能。三酸甘油脂本身也会造成我们血管的粥状硬化，只是没有像胆固醇那么强。那它对三酸甘油脂它也有效果。这是以生的蒜头来讲，一天至就是说最多啦，大概就是一半哦。那如果以黑蒜，它已经没有那个呛辣味了，它每天有需要忌口的量吗？其实因为它还是算是抗氧化成分很高的辛香料，我们定义在那边呐。那通常辛香料我们是不会说阻止它吃过量这件事。不过因为有些人吃大蒜会有个问题，就是容易胀气。所以如果你是容易胀气的人，可能还是要适量，大概是2到3瓣，因为它其实也蛮贵的。所以就是真的蛮贵的。如果自己做的话还好这样子。但是我大蒜倒是提供一个还蛮不错的时间给大家知道，因为最近其实我们发现外食人其实都吃的比较油，对不对？那在那个我们台湾有一个功能性食品期刊里面，他做了一个蛮完善的实验，他就是把老鼠分成3组，一个是正常饮食，一个是高脂饮食，就是很油的老鼠，一个是你虽然吃高脂饮食的老鼠，可是你再给他黑大蒜，就黑蒜，然后发现他之后结论是告诉你说，吃高脂饮食然后加黑大蒜这一组的老鼠，他在粪便中他有看到那个油脂的部分，那意味着什么？就是说他其实就是当下你吃进去太高油的东西，你吃了黑大蒜进来之后，可以帮助你这个油脂比较不会被吸收，所以反而是可以做体重控制啊，甚至于刚刚提到江医师提到的，就是降三酸甘油脂、降坏的胆固醇都是有帮助的。Okay. 所以如果你真的喜欢吃高油的，我建议你就是说，真的要搭配大蒜来一起吃。好，那如果说以一般的生蒜它发芽，其实在家里头还蛮常见的，有时候就会这样。那到底有没有毒啊？没有。其实啊，我们大家因为看过马铃薯发芽产生那个生物碱啊，那会制造很严重的头痛，甚至吃多了会死人的东西，大家都很害怕这些发芽的东西。不过各位可以了解一点，其实就是说，如果像大蒜，它本身即使发芽，后来长成蒜白等等的，蒜白本身还有大蒜素。是，所以我们如果说像吃香肠的人，有时候弄大蒜，对，可是大蒜有时候很贵的时候，他就切些蒜白来，那给姜母好了，因为其实大蒜素可以抑制我们像香肠里面亚硝酸盐跟胺合成亚硝胺这个一起致癌物的过程。所以其实老祖宗把这个吃大蒜跟吃蒜在一起啊，吃这个香肠跟蒜在一起吃，这个是非常有科学的根据的。而且也就是说，发芽的大蒜不但是没有毒，还有一个研究说第五天特别营养吗？没错，因为其实我们在整个发芽的过程中，其实植物本身要合成很多生长的东西。所以像我们发芽的东西，像玄米啊、豆芽这些东西，都发现它比原来的豆子都更营养。哇，这他又学起来了，所以大蒜发芽没有关系，还是可以拿来炒菜等等的。那么很多东西呢，其实类似这样子大蒜呛辣的，还有一个大家常接触就是芥末，日本的芥末。上到日本料理店呢，我们都会有芥末酱，但是有没有想过啊？有的好呛哦，它到底是真的还是假的？如果到比较高档的日本料理店，它的芥末好像没有这么的稠，它是比较容易分散的。我们健康即时通呢，用实验带你来看到底要怎么样分辨芥末真假。健康即时通，让你即时通健康。台湾人非常喜欢吃日本料理，尤其现在天气哇这么热，所以大家特别喜欢去吃一些沙西米等等。沙西米的绝配是什么呢？就是 wasabi。 不过你有没有想过啊，如果到比较高档日本料理店，它现磨的其实没有这么的呛辣哦。不过
但是如果在一般比较平价的，好呛好辣，而且口感好像也有点不一样。因此呢，健康2.0的健康即时通就有观众朋友问这样的问题啦，说如何分辨我吃的 wasabi 酱是化工调出来的，还是真的山葵做的呢？到底要怎么样分辨呢？我们先来看天然跟人工的，哇，真的大家傻傻分不清，哎，是不是一碗水就可以让假的山葵酱现形呢？老师，我们今天也带了这个新鲜的山葵嘛，是，你看哦，我们还特别去买了。如果说真的是新鲜的山葵，一根多少钱？其实价钱不便宜，286呢。那老师，你特别去帮我们买，这还是日本的，多少钱？这一条大概50几块。50几块，好。今天老师有帮我们现磨了一些山葵在旁边，然后现在我把这个市面上买得到，在家里头可以用的，有没有？大家从外观上其实就可以感觉到不太一样。还有呢？这第三种是从市面上一些比较平价的日本料理店取的，有啦，吃板豆的时候有没有？对对，也会是这种感觉比较干一点点。那三种颜色上基本上已经有一些不一样。来，我先让大家看一下哦，包括颜色上，还有它的样子上，干湿度成分上是不太一样的。只有这个是真的山葵，那这两个到底是怎么做出来的？我们待会会由老师来告诉大家。先告诉我们怎么检验，一碗水、一杯水就可以搞定了吗？是，我们今天教大家两个检验方式，一种是物理性，是物理性的话，只要观众朋友取一点，你拿到山葵酱，那我们把它加到水中，你可以试试看。因为真的山葵的话，它是植物性的部分，纤维素会比较多，所以真的山葵酱下去之后。加到水中之后，如果再搅拌一下，它马上就散开了耶。对，它会散开。然后我们用这个在超市买到的50块，从日本来的山葵酱，看到没有？它是整个黏在那里。对，它是整块黏，它是黏性比较强。那如果说是这种是品质又更低，对，平价板豆的哦，它直接沉下去了。是，所以如果从这三杯水告诉我们的是，真正的山葵酱它放到水里头是会散开，对对。而所谓化学山葵酱，看到这两杯是完全不会散开的。是，而这样子的比例呢，在全台湾如果大家一般吃日本料理的话，90%都是这样子的山葵酱。除了用水可以检验之外，有没有更科学一点的方法嘞？有，我们可以用化学性的方法的话，就是碘酒。碘酒，因为碘在我们中学上的课本上就有学过，对，我们碘酒可以跟淀粉形成蓝黑色的撮合，对，所以我们藉由加碘酒进去的时候，可以去观察，在大概在30秒到1分钟之内，可以看它有没有变色，因为真的山葵的话，它里面的淀粉成分是比较少，我们就大概D3D左右。哦，这个是原本碘酒本身的颜色，对。對，有点暗暗的，对，然后褐色的感觉。是，我再把它滴多一点点，待会儿我们就可以在30秒到1分钟之内让它现形了。这是用碘酒的方法，如果家里头有的话，其实老师说中学、国中的实验里头就有了。对，也可以在家里头带。这个其实已经很快。有没有看到？很快，它就已经变黑色了。对，对对对。颜色，这代表它加了淀粉的关系。对，它用大量的淀粉去调制。OK。是，这个还没有变色，我们待会等待它哦。不过也有可能它是用了其他的东西来调，而不是淀粉，也有可能是这个因素。那在这个等待的同时，我要请老师带我们来看一下，如果说化学山葵粉真的山葵酱这么容易可以调得出来吗？可以，我们今天为大家示范，这个是西洋山葵粉，这个在超市也可以买到。对，我们先取一点淀，我们自己做的山葵酱的话。还是必须要用一点淀粉，因为让它有比较有一点具有一点粘性，所以我们先加一点淀粉进去。大家看到一些粉末状的东西，然后待会儿就会有一点淀粉，不一样的神奇变化。再加一点水，这就是外面卖的一些山葵酱，可能就是用这样子的步骤来做的。而老师呢，用的还是比较健康的所谓山葵粉哦。如果一般外面卖的，有可能它加了很多的香料，然后加了比较绿色的色素等等，然后把那个形状或者是外观弄得很像，但可能根本完全没有山葵的成分。就像我们家，我们这边取得的山葵粉，好，下去，它这个加下去之后，味道跟颜色就会跟。对，跟山葵的味道很接近。这样子，有一点点绿色跑出来了。对，
这样的简单实验可以让大家可以了解到底山葵业者他们是怎么做出来的。告诉大家一些检验方法，然后也跟大家说，确实你现在眼睛所见就是整个步骤的过程哦。那我还是要强调，我们用的已经是比较天然的东西了。那外面的业者用什么，我们不知道。所以当所有的人在选择吃日本料理的时候，可能就要多加三思，因为通常不管怎么样，沙西米一定要加上瓦萨比啊，不然味道完全不对，然后感觉也没有杀菌的效果。对，那但是老师，我问你哦，如果这种假的会有杀菌的效果吗？假的话，它淀粉含量高，杀菌效果应该是非常的低，而且它人工的东西加太多，对身体也不是很健康。所以原本我们希望它有杀菌的效果，它也没有杀菌的效果，只有口腔的呛辣感出来而已。那我们再加一点海藻酸辣，可以让它有点塑形的功用。其实之前在相关的媒体也有报道哦，像市售这种化学的山葵粉，除了占90%之外，还有的可能是机器的关系，曾经被检验出来里头含有重金属，所以都是特别提醒大家要注意的。那么至于怎么样让假的山葵粉现形呢？还有这个山葵酱现形，刚刚一杯水真的就可以搞定了。好哇，这条柱很像哎。对，这就跟而且这个自己调制的话，其实都是可食用部分调制出来的。你看哦，这个是我们刚刚磨的，有没有？这是现磨的山葵，那颜色基本上就是非常像的。差不多，对。好，这个实验就告诉大家要特别留意了，一杯水或者是一滴点液就可以让山葵粉现形。健康即时通，即时通健康。如果你有任何健康方面的问题或者疑虑的话，可以到 FB 的健康2.0或者郑凯宇粉丝团来留言，我们会找专家为您解答。